一定加油的。深蓝营票仓文山区，蒋万安被支持者拦下来拍照，但不到十分钟后，同样出席治安营造观摩会议，但一前一后，南部城市刻意错开吗？甚至两人到了场内也是零交集。这种行程都是跟着单位这样子走嘛，哈。当然我知道，好像是我到的时候，蒋委员在跟大家在台下致意。那个时候他还讲，我也觉得那时候去干扰人家也不好，是不好打扰还是不想打扰？毕竟为了裴洛西访台，双方隔空交火。蒋万安表示欢迎，但团队部分人有不同想法。陈时中前一天就说，看来他们想要左右逢源。两岸关系紧张情势升高，会有人担心，这很正常，不需要过度的曲解。民进党永远只会把不同意见人打成中共同路人。好，我想不要对号入座了哈，我完全没有提到。我只是说，他的团队跟他两个讲法里面，在精神面有很大的一个不同。对中共同路人反应很大，但讲起左右逢源是出自柯文哲脸书要台湾别跟大陆交恶。不过他也被陈时中酸，在政治上若如此，最终变成墙头草。你们为什么不忍耐到下午，大家可以好整一下来讨论？看来柯文哲也要想想怎么反击。TVBS 新闻高盛行徐国恒、李婷、孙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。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